大家好，我是丽君啊。一个人4条狗穷游新疆啊，因为口罩的原因被困在新疆的那个独山子这边啊，已经是快1个月了啊。现在是在这个戈壁滩里面，离那个天山特别近啊。然后今天的话，在这个野外做了一个很漂亮的炉子啊，准备在这边生活一段时间。因为现在口罩的原因，再加上现在那个温度特别低啊，晚上已经达到零下好几度了。给大家看一下我做这个炉子啊，这是那个生火的地方，然后这里的话是可以做饭的。然后上面的话也可以烧水，也可以做饭啊。然后这条是那个烟囱，然后上面还有一个炉口啊。然后这里可以做饭，也可以那个烧水，因为那个烟是排到后面去了啊。好了，不说了啊，点个赞！1人4狗野外生存的第1天，加油！